小明游故宫 Means Adventure in the Forbidden City 小明和爸爸一起去北京的故宫游玩，他们穿过午门。爸爸说，我们现在就站在了内金水桥前。内金水桥前是太和门，一对青铜大狮子守卫着这扇门。爸爸很喜欢他们，看个不停。你看，这对青铜大狮子多么的威武啊！而小明注意到了一扇红色的门。爸爸，这扇门很神奇啊！穿过这道奇怪的门，小明来到一个很大的广场。这里有一座宏伟的宫殿，大门上的木刻匾额写着太和殿。正当小明在太和殿外张望时，一些穿着奇怪衣服的人发现了他。他们问，你是谁？竟敢乱闯禁地。我叫小明，你们是谁？我们是皇帝的侍卫。皇帝的侍卫？现在是什么年代？还有皇帝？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紫禁城中最神圣的地方，中和殿、太和殿和保和殿。侍卫决定把小明带到皇帝面前，听他发落。小明，你现在必须跟我们走一趟。小明心想，咦，难道我回到了古代的紫禁城？小明被带到一座小庭院前，和前面看到的宫殿相比，这里的房子小了很多，皇帝就住在这里。小明看见皇帝惊讶地自言自语，啊，皇帝是一个和我差不多大的小孩子。侍卫说，看见皇上还不马上跪下。小皇帝说，不知者无罪，不用跪下了，报上你的名字，今年多大了？小明告诉皇帝，我叫小明，今年十岁，我来自2021年的香港。皇帝说，我们同龄，2021年，香港好像很有趣，来来来，我们进去内厅，你给我讲讲你们那儿的事。你是怎么来这里的？我跟爸爸坐飞机来的。飞机？哈哈哈，有趣。你有飞机，我有飞龙。等一下，我们可以来一场比赛，好玩好玩。不是不是，不是会飞的鸡，是飞机，我画给你看。小明在纸上画了很多先进的交通工具，小皇帝听得津津有味。小皇帝从没这么高兴过。好，轮到我带你去看我们这儿好玩的地方。小皇帝拉着小明的手，带小明去了御花园。这里有各种奇石怪树，名花异草。小明说，这个御花园比我们公园还要大好几倍。然后小皇帝又带小明来到一座高墙前，因为墙上盘着九条栩栩如生的巨龙，所以这里叫九龙壁。哇，要是这些龙
是真的，会有多酷啊！跟我来，带你去看更酷的东西。然后，小皇帝带小明来到一个小院子里。小皇帝带小明爬到了一条青铜龙的背上。小皇帝说：小明，快上来，我们一起飞上天。飞上天，好啊！小明以为只是假装坐龙飞天，怎么知道青铜龙突然一下子真的飞上了天空。啊，慢一点，不要那么快，我有点害怕。小明慢慢地睁开眼睛，他们盘旋在紫禁城的上空。本来高大的宫殿现在看起来像小小的玩具。这比坐飞机还要好玩。突然刮来一阵狂风，啊，小明被吹下了龙背。看见一个小孩要掉进故宫外的护城河里，人们大声呼喊着，啊，有人掉河里了，快来快来救人啊，救人啊，有人掉河里了，快来救人啊。小明的爸爸听到了叫喊声，急忙向护城河跑去。小明被救起来了。小明和爸爸终于重聚了。小明，你没事吧？你刚才去哪里了？爸爸，我没事，我穿过红门见到了小皇帝。小明迫不及待地想把刚才的奇遇全都告诉爸爸。小朋友，你想去故宫吗？你想跟小明一样有奇妙的旅程吗？